加州儿童圣诞游行，反孤悬传递美好信息。冬季的北加州天气微凉中透着清爽，天空中云朵漂浮不断，时不时下起阵雨。2018年12月1日，一年一度的北加州洛斯加托斯市著名的儿童圣诞游行在当天举行。法伦大法美西天国乐团再次参加游行，受到欢迎。约有3万多人口的洛斯加托斯市是旧金山湾区最靠南的一个富饶的小镇，在美最富城市排行33。当日的游行队伍由200多个学校和社区团体组成，行进中人们欢呼雀跃，舞蹈欢唱，为大大小小的孩子们耍着各种戏法，整个过程中欢声笑语不断。法轮功天国乐团再度受邀参加，并在行列中为整个游行压阵。他们演奏了人们熟悉的节日乐曲《欢乐颂》和天国乐团原创音乐《法轮大法好》等，令观众们喜爱，受到主办方的欢迎。